Hey, 大家好，我是 Mike Lin， 今天给大家讲一讲如何练出维多利亚的秘密模特他们那样的身材。OK， 前一段时间呢，维多利亚的秘密内衣秀呢刚刚结束，各大媒体、各大时尚杂志纷纷报道，就是说很多人呢被他们的美好身材所吸引，就是也梦想自己也有他们那样的身材。那么今天就讲一讲他们的身材是怎么来的。OK， 首先呢，我就直接切入话题吧，天生的基因加上千里挑一的选拔，刻苦的训练，造就了他们的身材。首先先天的因素不容忽视。很多的模特呢都是要经过严格的选拔，就像很多这种大赛也可谓是千里挑一的选拔。他们的姣好的面容、修长的大腿不是说练出来的，是通过选出来的。 OK， 所以这里面先天的因素不容忽视。 OK， 第二点，即使他们有很好的天赋，他们当中的很多人呢也要经过长期的严格的训练，他们当中也很多人是有跆拳道的高手，也有很多人呢已经是生过好几个孩子的母亲。他们能够保持身材呢，与他们的长期的训练、饮食的控制也相关。当然了，他们背后也有我们所很多人没有的营养师团队、训练团队，而且很多人他们可能其他事情什么事情也没有，可以有很多的时间去做训练。第三点呢，就是说很多模特在上台走秀之前呢，他们都会经过一些突击的脱水减脂，这个呢跟很多健美健身运动员在比赛之前脱水减脂也一样。我自己也做过一次自然健美比赛，我自己腹肌是在健美比赛前大概三个星期的时候才能看见，然后再加上脱水啊、涂油啊等等，打上灯光啊，最后看出来，才能看得比较明显一点。很多人如果说你自己生过病，经过一段时间没有好好饮食之后，你会发现，哎，自己好像变瘦掉了，也皮质也低了，身材反而好看了，同样的道理。 OK， 那么网上的流传很多维多利亚的秘密他们模特的训练视频，也有不少文章分享他们的所谓的秘籍，但是我们从来没有看到过谁通过他们的训练方法或者看了他们的秘籍，哎，就自己练成那个模特的身材了。我不说他们那个不好，但是他们的当然是有很多的励志作用，但是呢不要忘了维多利亚的秘密他们是内衣模特，他们是卖内衣的，他们做这些东西只是给他们的品牌做一个宣传，通过他们的训练方法，很多人达不到他们那个训练效果，未免会失望。 OK， 我这样说呢不是说泼冷水要让大家失望，我们可以反过来这样看，那些维多利亚的秘密模特已经有那么好的天赋了，他们还需要那么好的严格的训练，那么严格的饮食控制，才能达到那样的身材。那么我们这些，我们还有什么理由不努力的？实际上最怕的不是说，比你的别人天资更好，是天资比你好的人比你更努力。OK， 我们所以反过来看，可以说把这个来作为一个自己的动力。然后呢，就是我主要说的就是维多利亚的秘密是选出来的，不是练出来的。但是我最后也想说一下，各个人的先天条件有不同。但是每个人呢都可以做自己最好版本的自己，我们可能说没有他们那种修长的大腿，哎，但是我们可以通过减脂塑形让自己的身材变得更好看。很多人的面容可能没有说维密那么好看，哎，但是我们可以通过运动来增强自己的自信，让自己容光焕发。 OK， 最后总结一下，就是模特的身材不是人人都能拥有，但是呢我们人人都能做最好的版本自己，青春呢也不会永驻，但是通过运动，通过健康的饮食，这个绝对是不会辜负你。OK， 这些呢是维多利亚他没有告诉你的秘密。好的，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